下飞机，开到现在都没到。说老虎要睡到十点，母猪都比他勤劳。最近太累了，今天没调闹钟，睡了个懒觉。我做个生意，你都不走心，快点开。上海暴雨，高架上路都看不清。我们四只眼睛帮你一起看。哎呦妈呀，啥都看不见，灯都不会下去。听说酒店有个金毛，不知道是不是母狗。是母狗咋地？就看上你了。我的心已经飞到了杭州。600米处有限速100拍照。晚上带我去黑森林搓一顿。我才哥的生意就是要豪迈一场。就住这里，咋不是五星级酒店？我的一岁生日是五星级酒店。今天入住的是西溪湿地里唯一一家民宿。坐了3个多小时的车，老头子需要躺下休息一下。祝你生日快乐，天天快乐，每分每秒都开心，把所有烦恼都丢到一边，让心儿自由地飞翔。祝你生日快乐，天天快乐，每一个人都祝福你，把所有的爱全部给你，你是幸福的天使。他每个月都要带我出去玩。这是第一次坐船，咱们杭州。我的狗生还算幸福，我越来越喜欢到处旅游。算了，好不好玩啊，在船上。至于老头子嘛，他就是个缺心眼。我才哥大气，不和他一般见识。母老虎喜欢捉弄我，我也就配合配合。爸，爸真好帅。希望全天下所有狗子都能和我一样幸福。